这个安徽的哈，这个的非常多，这在黄山啊、浙江啊，甚至一直到上海这边，通通引用的都是徽居的模式啊。我们来看一个古镇叫西递啊，那以前驿车啊，从东边往西边跑，到这个城都要停一下啊，那所以邮件往西去传递，所以这个村庄干脆就叫西递。那进到这个城门之后呢，就是这一个。古镇啊，那大家有机会如果到安徽去，那现在应该也是台湾观光的景点，因为被大陆划作十大古镇啊，那所以这个里面的建筑都很重要。我们去了，正好当地有一个电力公司的厂长，他说我家教授就是最大的翰林院在这个西递里面，你们如果要改造啊，一定要在这附近把我家列为改造重点，看看可以怎么改啊，这么大一个房子。他说太平天国的时候啊，放火啊，那时候我们这个城墙啊非常高，你看这么高城墙，那个木门啊可能有60-70公分厚啊。他说那个时候太平天国作乱的时候，放火烧我的木门，一定把你烧透啊，结果木门表面碳化，你知道吗，里面60公分通通烧不透，所以最后打不进这个门，然后墙这么高又不会撑杆跳啊，所以这个房子一直维持到今天，就被高墙环绕，啊，不但绿还要防盗啊，对不对？所以同学刚刚想到福建的土楼啊、四合院，通通要防盗的。这么大的徽居聚落啊，我们讲也要防盗。这个门真的，我们去看的时候，它还是最早的门，非常有趣啊。当然，这么大的一个宅院里面，怎么采光通风啊？是不是？刚四面的简单，所以这种合院、这种大宅院基本上都是不同的四合院把它连接在一起，啊，所以第一进的房子、第二进的房子、第三进的房子，左边要四合院的护笼、护笼、护笼，层级越低的住的越外面，为什么？有土匪来的时候，他要先帮忙打啊，年轻的住外面啊，祖父母都住最后面，靠山的那边。啊，所以这种房子呢，我们讲说它的日照、采光、通风、防火，然后你想围墙围着，所有的人畜、马车、轿子全部都要进来，要放在哪里？放在四合院中间，啊，那很丑啊，对不对？啊，每个人开门看到都是马粪啊，这个不行。所以这些房子呢，我们讲就进到里面看，都有非常多的巷弄，自成一格。啊，全部跟四合院都要开天井，啊，你只要一个四合院不开天井，你怎么通风？就像圆楼，如果把屋顶加上玻璃，采光很好，那不行，闷死了。所以都要有天井。天井呢，他们又把所有在屋顶上落下来的水，大家知道以前没有自来水啊，所有的水都可以用，所以最多的水就是雨水，对不对？雨水下来之后，全部让它留在中庭里面。浇花浇草什么都可以做，所以他们也说出一个叫四水归堂。中国人讲水就是财嘛，不可以让它跑掉了，对不对？啊，这个水归到堂里面，这个家就很有钱啊，哦，这是安徽人比较有学问啊，哦，安徽人比较有学问。那，啊，在这个四水归堂里面，它一定要有一个长方形的水池，一定要有一个圆形的缸啊，方圆太平啊，天圆地方啊，他们很多这种名字。那当然，水进到天井里面，它有一个挖出的一个阴井，把这个水导引到他们要导引的地方去。所以，保水是中国传统建筑里面非常重要一个设计。你看那么大的翰林院里面，下再大的雨，它也不会淹水啊。啊，这个有没有学问？很有学问。所以天井。如果露出来一个天井，啊，这个小偷会飞檐走壁轻功，啊，上了这个屋顶之后可以从天井跳下来，啊，以前强盗要攻这个地方，要爬梯子，要爬到屋顶，晚上从上面跳下来，所以就要加格栅，啊，让你跳不下来，啊，现在他们我后面还有照片，蛮有趣的，啊，
现在怕下雨落在中庭里面，现在有自来水，他不要天上下来水，他要把天井雾掉了，你知道吗？用玻璃把它盖掉，他们就说很热很热，你知道，当然很热啊，盖掉之后再开窗啊。所以现代化的过程里面，因为有冷气，因为有自来水，所以大家就忽视了以前自然的这个条件啊。那这些房子就跟苗寨的房子一样，是非常危险的，防火很重要。所以当有一栋房子在中间一着，那全部的房子都烧光光，这个不可以啊。所以以前房子跟房子中间还得保持一个防火巷的距离。那这防火巷呢，如果在建筑的跟建筑群的中间啊，那当然人用的比较少了啊，所以就可以放轿子啊，放驴子啊，放马车啊，放这些东西啊，当做停车场。啊，这很有趣。着火的时候你就烧到这个防火巷，你就烧不过来了啊，因为火往上走嘛。啊，他们当然徽军里面也有马头墙防火的，我们当然后面会看到。所以这些建筑都因应了那个年代，啊，采光、通风、安全各种需要来建设，所以基本上没有消耗能源啊。啊，庭院呢，每一家的庭院都独立出来。那又太小了，好像没有连贯性，所以徽居啊，这个江苏的这个什么苏州庭院里面都非常多这种漏窗。这漏窗就是我家庭院可以跟人家庭院相连，可是不要过去啊，可以通风，可以视觉穿透啊。那它有非常多的功能，它不做一个死墙，那死墙风就不能通了啊，就不能联系了。这些人大家都认识的，是不是？啊，所以有了漏窗之后，所以这个苏州的这些江南的民居里面就有非常多不同的漏窗的形式啊，啊，这个非常可爱的。啊，这个在建筑物底下，大家可以看到有个洞啊，做得很精致啊，像艺术品一样啊。它是干嘛的？它是要让风从这里进去，然后把里面的热风从屋顶导出来。很像圆楼，啊，刚刚那个圆楼我们没有特别的讲，它底下都有很多洞，让风从底下进去，啊，然后从屋顶上面跑出来，啊，像我们这个建筑物就不符合自然通风的原理，我们屋顶上面没有洞，下面也没有洞，开大片的窗，啊，通风效果并不好，啊，所以这个垂直通风哈，在传统的这个徽居里面，我们可以看到非常多啊，那都做得很精致啊。那大家看这么密密麻麻连动的房子，这如果着火的时候怎么办？是不是啊？通风怎么办？采光怎么办？啊，台湾现在有两边都是房子，只有前后采光的房子，应该怎么做？找徽居。那大家看这些徽居啊，全部都没有一排这样连的，都错开的，错开错开，这一错就很有学问了，是不是？好，那从那墙面打两个洞，它就可以通风；开个漏窗啊，它就可以通风。所以徽居里面啊，我们讲说是中国传统建筑里面很有学问的建筑物。那在这种聚落、古镇、村庄里面啊，这个安徽人很会读书啊。啊，听说胡适是安徽人啊，啊，中国很多领导也是安徽人。那我认识的这个清华大学的这个教授，他也是安徽人，所以他说安徽人很会读书。为什么每个村庄里都有书院，啊，所以大家都要在书院里面念书，是不是啊？啊，忠孝传家啊，要这个廉洁啊，他就四个字啊。朱熹也是安徽人，所以安徽非常多的校长啊、老师啊、文人啊。啊，今天不读朱熹的啊，今天学校，啊，学校有四问：我身体有没有进步？我学问有没有进步？工作有没有进步？我道德有没有进步？哎呀，我觉得今天小学这四句话也很好啊，是不是啊？那跟忠孝节义好像差不多。那当然，建筑本身很有学问啊。这前面在横梁，他们叫冬瓜梁，为什么？就跟拱圈原理一样嘛，啊，结构很稳定，啊，我可以用很小的冬瓜梁。啊，你如果横梁的话，中间那个力矩会比较大，是不是哈？冬瓜梁可以传递这个力量哈，所以结构比较稳。那在梁柱之间还有这个斜撑哈。
啊，当然安徽的建筑就比较讲究，里面很多雕刻品啊，他们有三大雕，一个木雕，一个石雕，一个叫砖雕哈。啊，雕刻的号称跟故宫里面的这个雕刻物一样的精美哈。啊，所以木雕就有很多样子哈，他们也取很多名字，像雕这个蝙蝠要雕五个，啊，叫做五福临门啊。啊，书院里面的窗子呢？这个叫冰裂纹，我不知道同学有没有人知道哈。那当然有一个外国人到台湾，好像在台中吧，盖个什么博物馆，我不知道。然后他说他做的这一个纹路啊，其实就是我们中国的冰裂纹啊。他说他是世界上唯一的一个创举啊，他要台湾的厂商完全照他的纹路去做啊。他这栋建筑物我先忘了叫什么建筑物，反正已经也盖完了啊。啊，其实他不知道，我们中国安徽到处都是寒窗，是吧？坐在那个窗子后面啊，要念书最少念十年，大家都知道，十年寒窗苦读。什么叫寒窗？知道吗？就是那个小朋友啊，在里面看书的时候，看到那个冰裂纹，哇，外面很冷，知道吗？啊，在里面念书要很认真啊，那个时候没有暖气啊，是不是？啊，穿着棉袄，戴着帽子在里面念书，就很像林书豪一样，知道吗？十年寒窗，早上六点钟起来练篮球啊，今天才出名啊，是不是啊？啊，所以安徽人十年寒窗啊，从他们这个地方来的。这个冰裂纹是真的，他们的窗形的图案。啊，当然你用石头雕哈，也可以雕成各式各样，腊梅啊、竹子啊，啊，雕叶子啊，他们叫落叶归根啊，什么这些哈，那反正有很多名堂啊。那总之，这个传统的建筑，你在建筑的细部上。要求的非常的精准了哈，啊，这个门楼哈，这也是徽居的特有的这种建筑形式哈。那除了造型之外，也可以挡一点雨了啊。啊，砖雕当然也非常多啊，所以这个我们很快的看一下这个三种这个雕刻在徽居里面是非常重要的。啊，其实他们住家里面哈，我们刚刚讲，除了我们生态建筑之外，他们还有很多伦理的观念。像进大门的时候，他们一定要放一面镜子，放一个瓶子，啊，那这个放在里面做摆设，不是？啊，这么多瓶子，啊，以前都戴瓜皮帽，对吧？回家的时候就把瓜皮帽套在瓶子上，啊，所以路过的朋友亲戚一看瓜皮帽在，就知道你戴什么帽子，要在不在家。不要来叩叩叩敲门，哎，回来没有？你知道吗？啊，放个镜子，出门的时候当然照照镜子。其实他们也有意思啊，就是说终身平静啊，平就是瓶子，静就是安静。因为安徽人很会做生意，以前终年在外，啊，又没有飞机，又没有汽车，全部要走路回来啊，那很远很远，所以到底过得好不好，没人知道。所以家里的摆设很多哈。这个也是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中国的传统建筑的文化了。